爱我啊，三年来都同样的问题，都喜欢。哦，那个，不能不要不要不要。讲的话就是跟公司那边笑一样，讲那什么话嘛，对不对？往常都是黄队跟红队在拼嘛，那要多了一个不怕死的忠实的，对不对？啊、哦，饥饿游戏。过年，那一个字要讲、啊，一个不想活的那个。哎，这里是没有大人的，那大人讲个话。没错。宋哥好像看起来有点瘦。哦，这是必须要的。大概瘦了多少？大概瘦了1公斤。哦，有5公斤，现在大概80出头，哎呦，以前快90，哦，那不错的，哦，那好，压力啊，压力会使人，就是狂吃，在填补内心里面那个空洞，还是填补银行里面的账户，错了，难不完的门呢，啊不，下一题就是这个了，债务啊，啊，三年来都同样的问题，我同样的答案，没错，可以的，应该有瘦一点，应该你看我还在，还有是有产能嘛，对不对？这个还是可以还得完的了，中文天。有，人不要问我数字，因为你喜欢数字，我知道。都喜欢。那个林品荣经理。那个，过年不要皮啊，还有专人在处理这一块，让我专心的工作，这样就好。那个今年5个节目红包要发的。有数字。大家最期待的时刻了。我的心情现在跟碰果是一样的，都会过去的，都会过去的。哇，觉得做几十万是跑不掉的。要你看一个人随便一个人三五千的算就知道了。过年要说点好话，就是要祝福大家呢都能平安呐。平常心讲就是，开开心心过年，顺顺利利的。那也希望就是说有一朵乌云总会呢。就像阳光般的射过来，应该就会拨云见日了。好，大家平安。